快艇案生还者返中国后翻供经检说，原笔录自称没感觉船被推撞。中国快艇翻覆2死事件延烧，海巡署22日开记者会说明执勤经过，指出当天中国快艇通过限制与禁止水域，海巡艇长开启警示灯往中国快艇前进，陆船为躲避灯剪蛇行于甩尾，突然急转弯撞上海巡艇后翻覆。而2名生还者返中国后翻供称遭海巡艇撞翻。金门地检署指出，生还者在海巡署与检方讯问过程中都承认有加速逃逸与2船碰撞，但没有感觉船被推撞。盖拉格说，美国会与台湾站在一起，盼共同捍卫自由民主。美国众议院美中战略竞争特别委员会主席盖拉格22日率团访台，除了觐见总统蔡英文与副总统赖清德，也赴立法院拜会立法院长韩国瑜与副院长江启臣。盖拉格指出，这次访团想传达的是，中共若做出侵略台湾的决定，一定会失败。赖清德就任总统之后，美国也会一直和台湾站在一起。大选后首次军售美售台23亿战术数据链系统升级计划及设备。美国国防安全合作署21日晚间宣布，将出售台湾先进战术数据链升级计划与相关设备，预计总额7500万美元。这是台湾1月13日大选结束后，美国首度对台军售。总统府感谢拜登政府第13度宣布对台军售，展现美国政府对台湾国防需求的重视，以及台美合作伙伴关系坚若磐石。辉达助攻台股创新高，日经收盘于39000点，改写泡沫经济时期纪录。受惠于美国晶片巨擘辉达 NVIDIA 获利超出预期，亚洲股市22日普遍收涨，其中日经指数收在39098.68点，创下收盘新高，刷新1989年日本泡沫经济全盛时期缔造的历史纪录。台股22日中场收在18852.78点，也创历史新高。法人分析，台股将保持高档震荡，突破19000大关只是早晚问题。深坑火警飘恶臭，新北将严处厂商最高罚500万。新北市深坑区一间工厂20日发生火灾，刺鼻异味扩散至双北地区，引发民怨。新北市副市长刘和然22日表示，市府将严处厂商，最重可处新台币500万元。另外，新北市环保局21日在火灾现场采集空气样本送实验室检验异味，未来也研议纳入闻臭师可行性，弥平民众感受与法规间的落差。蓝绿白立院委员会名单出炉，韩国瑜境外交国防与民进党团3长手司法。立法院将在29日举行8个常设委员会的召委选举，国民党团规划立法院正副院长韩国瑜与江启臣进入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党团总召傅昆萁进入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民进党团规划党团3长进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民众党团规划党团总召黄国昌将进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副总召黄珊珊进财政委员会。政院通过全国性公投不在籍投票法草案，60天前可申请转移投票。行政院会22日通过全国性公民投票不在籍投票法草案，将送立法院审议。根据草案规划，未来有公投投票权者若不克返回户籍地投票，可在60天前申请移转投票。中选会副主委陈朝健表示，不在籍投票规划先公投与后选举，可作为日后选务参考依据。中国资安公司文件外泄，网攻港台等多国与监视海外异议人士。中国警方正调查一起高度不寻常的文件外流网上事件，外流文件来自安巡 iSoon 公司，文件揭露中国当局监视海外异议人士，以及安巡对中亚与东南亚和香港与台湾的网络进行骇客攻击。巨人交流赛大巨蛋座位首次全开，单日可达36000席。日职读卖巨人3月2日与3日将分别与中职中信兄弟以及乐天桃园队交手，主办单位宣布成功争取台北大巨蛋座位全场开放，届时单日可望达36000人进场。明元宵节赏年度最小满月，错过再等62年。24日将迎来元宵节，根据天文馆天象预报，今年农历正月15的元宵节不仅适逢满月，还恰巧遇到年度最小满月，这次错过，下一次要等到2086年2月28日。
开箱老照片，第一届10大杰出女青年颁奖。第一届10大杰出女青年1966年2月23日在台北市国宾饭店国际厅举行颁奖典礼，由行政院长严家淦夫人颁奖。10大杰出女青年选拔活动创始于1965年，在这之前只有10大杰出青年的选拔。随着时代潮流的驱使下，10大杰出女青年的选拔活动应运而生，表扬对象是40岁以下与对社会有卓越贡献的女性。以上是今天的重点新闻摘要，每日6分钟，掌握天下事。中央社早安世界，明天再见。